伊朗战火，股市大跌，油价高涨，大家最关心的议题是我的资产如何避险。战争对经济造成的重大伤害，民国初年，台湾有血淋淋的教训。民国34年至38年，每年物价飞速高涨，曾达到1日30的巅峰。当时一碗面售价高达数万旧台币，钞票如同废纸。922%是台湾史上最剧烈的通膨率，但是这还不是最惨的。二战与国共内战让人民苦不堪言，民间物资极度匮乏，米缸时常空空如也，社会更加混乱。而最可怜的是底层的农夫与老百姓，靠举债度日，哑巴吃黄连，眼泪只能往肚里吞。农夫除了无产承受战争的灾难之外，还要面对贫富不均的压榨。有没有听过这个令人鼻酸的故事？农夫不识字，所以不懂记账。地主想出一个办法，用做1天工捏一个土丸子来计算工钱。农夫辛苦工作7天，存了7颗丸子，等住拿工钱养妻女。有一天遇到大雨，雨水渗入土丸子，结果7颗土丸子糊成一团，7天的血汗变成了一滩分不清的烂泥巴。部分邪恶的地主坚持要清点7颗土丸子，看到已经糊成一坨的泥巴，只愿意付农夫1天工资。农夫只好继续向地主举债，面对贪婪的人性，知道被压榨却无能为力，即便男儿也会流下英雄泪。民国前17年至民国30年，日治时期是个很有秩序也是很压抑的年代。日治时期的教育提升了台湾人民的识字率，但他们的目的是转化台湾人成为日本帝国的边缘国民。日治时期，台湾境内有台北地大，就是今天的台大；台湾总督府医学校，就是今天的台大医学院。殖民地居民肯定会受到管束，缺乏民族自信。只要听到日人目击声，走在街上，咔嗒咔嗒的声音，全身不由自主，小心翼翼戒备起来。日本人在每个城镇都有警察住在所，警察管得很严。治安的改善对日本人来说是纪律，对台湾人来说是管控。日本人也设立邮便局，开启台湾能够汇钱给远方的亲友的新管道。唐朝引进现代化机器，从甘蔗种植到制糖都用新技术，台湾的糖开始大量外销日本。日治时代虽然有严谨的秩序与建设，台湾人却是心理压抑的二等公民。为什么人民没有反抗？因为没有受教育，不识字，思想闭塞，只能靠苦力为生。在这压抑的氛围下，时代巨人宜兰出生的蒋渭水站了出来。又是接受汉文教育，对汉人认同，对处于日本当局压榨下的普罗大众悲惨境遇充满怜悯，并由此激发了民族主义思想。民国4年，蒋渭水以第2名成绩，由台湾总督府医学校，就是今天台大医学院毕业。民国5年，蒋渭水在台北市大稻埕太平町开设大安医院。当医生本来可以轻松赚富贵钱，但他看住被剥削的农民，他发现药水救不了同胞的脑袋。民国10年创办台湾文化协会，有医师、农民、工人、商人、律师等。他教导测试陈田、汉文及日文，日后陈田成为协会唯一的女性会员。蒋渭水31岁时发表临床讲义，替整个台湾写了一张诊断书。病根是台湾人患的不是身体的病，是知识的营养不良。民国12年，因治警事件遭判刑4个月。他的名言：入狱是修养，出狱是工作。蒋渭水多次进出监狱，他在狱中读书、写作，把坐牢当成闭关修炼。当局收买御用流氓，在台下丢东西、断电，甚至泼粪。当流氓朝他丢烂泥巴时，白西装脏了，但他没退缩。想要觉醒，就不要怕泥泞。民国15年，在自己开设的大安医院旁边开设文化书局，贩售当代先进思潮之书籍，办演讲。他要教农民认字，教大家看懂自己的权益。民国15年，成立台湾第一个政党民众党。民国20年，蒋渭水40岁，因病去世。遗嘱：凡我青年同志需极力奋斗。遗体覆盖台湾民众党第1代党旗。大众葬震惊日本总督府，竟然有5000人敢冒着被做记号的风险走上街头送行。日本总督府惊觉，原来蒋渭水在民间的影响力这么大。
蒋氏过世时，侧室陈田年32岁，随后出家，享年87岁。民国34年8月15日，收音起传来这一则大新闻：日本天皇宣布，日本无条件投降，结束从民国前17年到民国34年，长达50年的日治时期。日本军民全部撤出台湾。民国34年10月，陈仪接收台湾，大量印钞票，应付战争费用，恶性通膨不断高升，这是秩序崩溃的开始。都是你的钱，但都不是你在养的，因为你都管不了你的钱。物价飙升，直接冲击到有钱人，庞大资产天天在蒸发。贵妇本来日子过得优渥，光鲜出门，3轮车载满钞票，却买不到物资。尝到了没钱很惨，有钱买不到东西更惨，只剩下怀疑人生。老百姓更苦，同样的钱，早上能买一碗面，到了晚上连2条面条都换不到。民众不满情绪持续累积，在民国36年爆发激烈的官民冲突，民众要求政治改革，最终国民政府派遣军队武力镇压。228事件起源于在政治上官纪败坏，本土籍精英被排挤，在社会上武装冲突，在经济上通货膨胀，在文化上战后台湾与中国大陆存在明显隔阂。战后经济崩溃，民生物资都要配给，民众必须凭配给证排队购买米粮、燃料等必需品，生活极为不容易。通膨高达922%，官民对立。为解决通膨，政府用黄金做后盾，以利即将发行的新台币政策。民国38年，黄金分批运抵台湾，2月共约55.4万两，5月9.2万两，10月12.5万两，合计约80万两。这几批黄金锁进了台湾银行的金库，取得人民的信任，当局以4万旧台币换1块，发行新台币。这批黄金成为新台币的定锚，让人民相信钱不会再变废纸，通膨的噩梦终于刹车。民国38年4月，政府实施375减租，公的放领，雨耕者有其田，农民终于不需要每天做土丸子，也不用担心被雨冲走，因为这是自己的农地，也看到了能够传承给下一代的土地与希望。国军陆续大撤退到台湾，一艘又一艘的船只载着军民上百万人来到这个宝岛，历史再一次将台湾从日治时代带入国民党威权统治以及经济建设的新时代。本集叙述台湾民国18至38年期间最艰难的20年，苦难的历史教导3门课程。第一，战后台湾混乱、落后、贫穷，日治时代有秩序却没尊严。日本投降后，台湾随即陷入无情的恶性通膨，在血泪中求生存。第二，真正的贫穷是不识字，农民辛苦攒下的土丸子，一场雨洗净7天的汗水，换来泪水与无奈，唯有靠制度改革才能安身立命。第三，蒋渭水当年用演讲开明智，今天我们用 AI 看世界，与时俱进，学习，避免成为未来的世界文盲。蒋渭水左手抱国家卷宗，右手提行医公事包，他的纪念公园在他离开迟迟75年后才落成，也许有点慢，但是思想一旦觉醒，就永远不会回到原点。我是陈怡倩，台湾究竟如何摸爬滚打，能从满目苍夷走到世界晶片王国？看看先民的足迹，答案在人民的韧性。但国运是大家共有的，